哎呦我去，你好他妈够棒的，赶紧给我消停点吧。来了，老铁，老弟，你赶紧来给我看看吧。怎么了，老铁？你个个听听吧，我家这玩意儿好他妈卡带了。哎呦我去，这么神奇吗？我得好好听听。哦，我寻思咋整啊？有了，老铁，我知道咋整了。老弟呀，能整好吗？那必须的，我这手机都是祖传的。你等我把手套戴上来啊，我给你好好调调。哎呦我去，老弟，你这手套是加长 plus 的。老铁，你看这声行不？再调高点儿。哎呦我操，今天算是遇上茬子了，要搁以前早他妈整好了，看来得使大招了。走你！你看这声咋样？差不多了。这回好了吧，老爹？这回听着舒服多了。老弟，你这手艺可真呢呀！